气喘，这难缠的疾病，根治它可能吗？按2个穴位就可以治哦。今天我来告诉你。胡乃文开讲喽，我是你的老朋友胡医师。按2个穴道就可以治气喘，相信吗？气喘呢，其实要分所谓的热喘和寒喘啊。当你去找一个医生的时候，医生会从你的脉象、从你的症状等等，就能够分析你到底是热喘还是寒喘。热喘的人呢，多半都会有黄痰，有发热的现象或发烧的现象，喘的时候脸红脖子粗的，还有呢就是脾气也会比较暴躁的。那么这种热喘的人，我们要用比较寒凉的这种药物或食物来治疗。中医的子午流注也是一套好方法。那么我现在跟大家讲，也是同样的这个穴道。因为你不可能找一个医生到你家去住，你也不可能到医生家里头去住，而且呢，就算到诊所，医生也不可能3点到5点给你治病，或者5点到7点给你治病，是不是？所以呢，自己来治，自己救自己，自己的病自己治，自己的病自己救，好不好？用这种方式啊，可以怎么样呢？在凌晨3点到5点的时候，那个时候呢，正好是肺气最旺的时候。你在那个时候可以按压一下你的尺泽穴啊，按压尺泽穴就可以改善那种所谓的实病的气喘了。那么寒喘的呢，大部分咳出来痰饮就是那个痰呢，就是泡沫状的、白色的。天气冷的时候或温差比较大的时候容易得的。同样的呢，你到了5点到7点那个时候呢，因为肺气已经开始往下降了，这个时候按压一下自己的这个太渊穴，那么这就可以得到补的效果，自己救自己，我想是最好的吧。就是说，你喝冷水、喝冰水，或者说用水灌之，就是用那个冷水从上面这样浇灌下来，正好夏天的时候这样子做好舒服啊，一下子整个的身体凉下来了。可是呢，这都要冒这一个危险，就是喘。我讲一个例子啊，曾经啊，我在大约30多年前的时候，有个小朋友，他的妈妈带他过来看我。你看，我形容他的当时的状况是这样子，就像我现在这个样子，眼睛都闭起来了，然后呢，整个身体就这样子啊拉起来，这个肩膀就用力抬起，而且呢，这个肚子用力往上挺。那这种呢，我当时刚刚当医生嘛，所以对这件事情并不是说了解得很清楚。我说这样子好了。我也不知道能不能帮你治好啊，但是呢，我来帮你查查书。结果一查到《伤寒论》，它有这么一条，他说发汗后饮水多必喘，以水灌之易喘。根据这一条，我就问这个小孩，我说你是不是经常拿着个冷水就咕噜咕噜咕噜这样灌，就像牛饮那样子？他说对呀。我说那就对了，那这个跟这一条非常的像。于是呢，我当时就开了一个麻黄杏仁甘草石膏汤，简称麻杏甘石汤。结果呢，就这样子一个处方，才吃了2服，完全好了。啊，这个妈妈真的是高兴得个不得了。一个像蒸梨子就是很好的啊，蒸梨子你可以用梨，然后呢加点冰糖。还加点贝母，甚至于加点杏仁来蒸，这样子的蒸梨就很好，跟治咳嗽是一样的。蒸梨也可以蒸黄皮梨、青皮梨，然后呢加点蜂蜜来蒸，这也可以治疗喘，不只是治疗咳的。而且呢，还有像是百合、银耳、红枣、莲子这几个东西放在一块儿来煮，这个叫做百合、银耳、莲子、红枣汤啊。那这个方子呢，你吃了也可以把容易咳喘的这种体质也给改变。冰冷的东西不要吃。那么我常常在想啊。这个跟咳嗽是一样的，香蕉、橘子、鸭肉、冰最好都不要碰。而且呢，
假如是在正好咳或喘的时候，还有莲雾、西瓜、芒果、凤梨、洋香瓜这些东西，能够不吃就不吃，要不然的话，这个气管继续缩下去的话，继续收缩的话，那么你就喘不停了，就很糟糕。冷就是过敏源。我们现在的医生啊，不大愿意把冷空气称之为过敏源，但是呢，我现在要讲，冷空气就是过敏源。以前我有个邻居啊，一个老先生啊，他每天早上或晚上啊，当然不是每天啊，就偶尔的在早上，偶尔的在晚上啊，总会听到一个很大的声音。当时我听到真的有点觉得是害怕的声音。他的声音是什么样子呢？我要学，可能学的不很像，但是呢，大概就是这样，呼呼，就这样子，很大声啊！我这个只是用小声，因为这里要不马上破音了就不好听了。就是这种声音，让人会觉得是一种很怕。它是怎么样一回事儿？当然那个时候小哈，只是觉得很可怕。等到后来学中医的时候，才知道那种叫做哮喘。其实那种遇寒而咳的、而喘的这种病呢，其实是一种对冷空气的过敏。所以这种喘啊，其实中医可以用一种药方叫做小青龙汤。古时候的《伤寒论》里头讲啊，他说小青龙汤去麻黄加杏仁可以治这种病。那么我在临床上经常使用它来治这类似的喘啊。当然了，假如说你自己要用的话，还是请教医生好吗？谢谢。那么再来呢，我们说要把身体的底子给打好，对不对？让身体不容易再发喘。气喘最常跟肺脾肾有关系，为什么呢？肺是正治，就是说我们一旦要咳嗽了或者要喘了，其实都是跟肺有关系。那么肺来治疗的话，当然是正确的。可是呢，中医有个五行学说啊，五行学说就是肝心脾肺肾，它们属于木火土金水，而肺呢，它的母是脾，所以呢，假如说你是虚的，你可以补脾来治疗肺；假如说你是实的呢，你可以滋阴滋肾气来泻这个肺。也就是说，它是用母跟子的概念，我们中医讲叫做虚则补其母，实则泻其子。那虚则补其母补脾，实则泻其子泻肾，就用这种方式呢，这个病情也可以治好。那么用药膳的话，有一套这个不错的处方，一个处方名字叫做喘四君子汤。喘四君子汤啊，它就是补脾又补肺的。它里头有点沉香，沉香现在是非常贵的一种药物。那么你可以用一点点沉香加到什么？加到四君子汤，然后再加一点点木香啊，再加一点当归啊等等这样子的一个方子。当然你可以上网去查，或者是你在书上可以查得到。一个叫喘四君子汤，它可以帮得了忙，但是千万记住，还是找个医生告诉你说喘四君子汤好，可以还不可以？因为把个脉总是比较清楚。那么气管里头为什么会有咻咻声或者呼呼呼的声音呢？原来是气管变窄了啦。气管变窄了，于是呢，呼吸的气呢要进出不容易，而且呢，经过那个地方有点像吹哨子啦，或者拿一个树叶卷一卷捏扁来这样吹，会有哔哔哔声音，或者就是像那样子的，它就是类似吹哨子、吹笛子或之类的这样子一种气道里头的气过去的时候那样子的一个状况。所以呢，它就是因为这个气管变窄了，就有点像变成了一个像笛子一样，像汽笛一样，呼呼呼的声音就出来了。那么其实讲呢，气管内径的细胞啊，它上面有纤毛的。那这个纤毛呢，当你发炎的时候，这个纤毛互相碰触的时候，它这边的纤毛会以为那边的纤毛碰到了，以为那个是异物，那个碰到这边也以为这是异物，所以那个纤毛就用力的在运动。这个时候就会觉得气管里头痒啊，然后会咳啊，咳得厉害了就喘啊，等等等等。那么我们来问，什么是气喘？气喘呢，西医的讲法我是觉得它比较
来得严谨，或者说来得拘谨一点啊。那么他说，气喘是一种临床的症候群，它的特性就是呼吸道对多种刺激的反应异常的增加了，结果产生的症状就是呼吸短促、有哮鸣以及有咳嗽，这种症状叫做气喘。其实这个里面所讲的意思就是说，气喘是一种过敏性的，因为外头来的这个异物啊刺激，它对它反应异常增加了，所以呢叫它叫气喘。那么这个是西医的讲法。那中医对于喘呢，它是比较广泛一点。中医说的喘就是叫做，以前有这样子叫法，有一种叫法叫做喘吼，就是喘的时候会呼呼这样的叫声的出来。还有一种呢，就是喘的时候呢，是里头可以听到咻咻咻的这种声音，所以呢，中医把会吼的声音呢叫喘吼，把这个叫咻咻咻的这种呢就叫哮喘，哮就是形容这个音的。今天的内容就说到这个地方，喜欢我的节目吗？如果喜欢的话，记得按订阅，并且加上小铃铛。另外，我的脸书胡乃文开讲，每天都有不同的内容推荐给大家，也欢迎大家按赞加入。谢谢大家，拜拜。